今天是五月几号？今天已经到五月十六号喽。哇，我们来到马来西亚，今天是第五天。对，然后我们今天早上来到一个锡矿博物馆。是的，我们今天买了一个战利品，各位仔细看我们的胸前。对，这上面呢是锡器，然后又有施华洛世奇的水晶，对，给我们一次，这是龙的传人的纪念品，看到我们的衣服了没有？龙的传人，这是我们今天每个人穿的一样的制服，很开心。